文哲，我很慎重的告诉你，你整个螺丝松掉了。既然可以给疫苗，不用给名单，后面再给名单。现在他造册出来全部是假名单，叫做员工或者志工。市长，核心小核心诊所跟你们拿的疫苗，四家诊所拿了85瓶，总共打了将近1000位，你认为合理吗？不合理。不合理，对不对？对。听说他今天下午要开记者会，公布名单，要打市政府的脸，甚至于跟科长、跟我们局处首长之间的赖的过程要公布。你认为核心诊所这样的做法，公布这个东西要打市政府，你认为合理吗？他我大家这样公开透明嘛，他因为我们要处罚他，他一定要缓急嘛，自保啊，我就是这样的，有多少证据我们就怎么处理，我态度是这样，公开透明啊，我大家来讲。好，你好一个公开透明，你被台北市民骂惨了。听说，听说当天是你要求6月8号要把疫苗全部打完，有没有这回事？这个哦，我不止在当天哦，上在这之前就已经在骂。第一点，媒体每天都在骂，说什么台北市疫苗打太慢。好，我当然会跟要求。我是不是你要求6月8号以前一定要全部打完？6月9号。有没有？有。有，好。最后一个问题，我想请问你，我要告诉你，你们的政风是调查出来。第一个，针对好心肝诊所他的说法，哦，是因为给了核心疫苗，所以认为给了也没问题，这是你们的报告内容。第二个，针对核心诊所的这个问题，当天我本来要开记者会质疑你，结果你自行公布他拿了85瓶，你刚才也讲85瓶四家诊所不合理。我告诉你，我手上，我倒要今天看看核心诊所公布的名单内容是什么，这是第一件事情。我手上有去施打非议事人员、非前三类人员，身份证字号、名字、所有出生年月我都有，赖的过程当中我都有留，我倒要看看核心打你的脸，还是你要打核心的脸。在这边我还是要再问一件事情，市长，他们是先提供名单再来跟你申请疫苗，还是打完疫苗以后再来给你名单？回答一下，细节是我都不知道。这个过程当中是有跟我们一个专员在做联络了。那当时你回答我这个问题，先画靶再射箭，还先射箭再画靶？当时没有提供名单，但是呢，他也是说有这样的需求是要打在对象的。所以两家诊所跟你们申请，在你们同意这么大量的疫苗给予的前提是没有任何名单，对不对？是，没错。柯文哲，我很慎重的告诉你，你整个螺丝松掉了，居然可以给疫苗不用给名单，后面再给名单。现在他造册出来全部是假名单，叫做员工或者志工。柯文哲，你的民调这样一直掉了。没有假名单倒是没有办法，因为这个有，除非他当时都没有输入那个健保。没有，现在我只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真的，先射箭才画靶，这是台北市民最不能谅解的地方。第二个，吴宗宪现在在说他送疫苗，啊，送那个快筛剂，可不可以专案来辅导他们呢？可不可以？疫苗要送可以啊？不是疫苗，是快筛剂。哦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你确认？麻烦你要求联合医院派人专门的协助他们，要给台北市多少来做一个快筛？时间暂停，谢谢。好，可以。